大盘持续在15000点附近震荡，技术指标 K D 值已经来到了80以上的超买区，死亡交叉即将成型，台股要进入修正阶段了吗？面板双虎啊，上一季亏损超过100亿，手上有面板类股要停损吗？我们一直跟大家强调啊，投资一定要放眼未来，我们持续帮大家追踪的缺电题材呢，是持续的向上涨不停。另外盘面上呢，网通族群走势是非常的强劲，重旗神准是持续的涨不停。网通族群呢，有没有正要起涨还没有人发现的股票呢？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节目哦。投资获利放眼未来，想要跟我一起使用融合总经面、基本面、技术面面面俱到的投资方式，掌握股价关键买卖点，欢迎加入我的相关媒体频道。加入之后记得要按赞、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哦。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股市航海王。台股啊，持续在15000点附近震荡啊。那可是很多人啊，学技术指标的投资朋友啊，看到 K D 指标已经来到80以上的卖超区，甚至已经有点微微的形成什么死亡交叉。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看到大盘的部分是不是在这边？来，大盘有没有？下面是 K D 指标，来，我们再放一次哦。下面这边是 K D 指标，我们把图放大来。这边 K D 指标有没有看到？已经从80的地方呢开始往下，好像有点出现死亡交叉。所以纯粹看指标的投资朋友，现在就开始会有点担心。老师啊，那个从80以上往下形成死亡交叉，是不是说啊，台股啊要进入了修正阶段？那最近来讲呢，如果涨不上去呢，就会持续向下。那我要跟大家讲的一件事情啊，如果你有这样的理论的话，你是只知其一不知其二。其实啊 ，KD 指标用法不是一般人那样子想的，不是说啊，只有啊死亡交叉、黄金交叉，你这样去做你会赚钱，真的是很难啊。好，所以呢，其实 KD 指标来讲呢，还有一个方法，还有一个用法叫做什么？叫做钝化轧空，也就是说呢 ，KD 指标呢维持在80以上呢，如果呢股价能在短期间之内持续的向上涨，它就会形成一个叫做钝化轧空的一个行情。因为说真的 ，KD 指标啊，它只会在0到100之间，大部分都是在20到80之间持续的上上下下、上上下下。那所以呢，如果有股票一直涨、一直涨、涨不停，你就会发现啊 ，KD 指标就会进入一个高档钝化。它叫做轧空的一个行情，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你要看的话，比如说像重旗的部分，来，你看一下，它是不是在 K D 指标在80？你说它要向下修正，它完全不修正，就一路向上，一直轧不停，一直向上轧不停，对不对？所以呢，你只看 K D 指标往下形成什么死亡交叉，就觉得台股要完了，完了，要向下修正了。今天陆股又大跌，一定会下跌的，那就是有点问题。你这样的分析是有点问题的，因为投资你不能只看技术分析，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你要技术面、总经面、基本面，你要面面俱到，你才能精准的判断后续的行情到底是怎么走。那另外呢，再给大家一个观念，今天呢面板双虎啊是就是公告嘛，上一季亏损超过100亿，那很多人看到消息就觉得很担心、很害怕，就赶快要把自己手上的面板双虎给出掉。我认为这样子的操作也是有点问题的，因为你不要看着报纸去做股票，你这样子很危险啊！哦，为什么？因为呢，正常来讲啊，股市啊，在利多就会上涨，利空就会下跌。如果大家有看到今天的利空，今天应该是算蛮大的利空了吧？双虎赔，对不对？赔了超过100亿，甚至有报纸写说每天亏1亿，你听到不是觉得很可怕吗？但是说真的，你看一下面板双虎的股价有这么可怕吗？今天我们可以看到，今天不论是2409友达有没有出来，是跌下来之后就收红了，跌下来之后就收红了。那3481的群创也是一样啊，它还没破底嘞，应该说前低还在维持在这附近震荡而已，好不好？而且有带量。那为什么这样呢？其实啊，你会发现很多时候啊，利空的时候会把很多心有不决、犹豫的筹码给赶出去，所以在这个时候呢，你长期做多的人是不会出场的。那有利空反而把这些人给赶出去之后，对筹码来讲是相当的稳定的。但是呢，如果你要从基本面来看的话，其实啊，
面板双虎，就是因为面板的报价从去年的五六月开始就说一直往下跌，跌到今天确实是往下跌，所以确实也如同市场预期。那面板的话呢，它是一个景气循环股，目前来讲呢，景气循环是在往下走的一个阶段。而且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就是现在啊，食品跟能源的价格是持续的向上涨的，那大家就会排挤到什么，大家就是对于其他的一些消费性电子产品的一些购买的需求。比如说当你发现便当上涨，当你发现原油价格上涨，那你的薪水没有涨很多，你可支配的所得就减少，你可支配的所得减少之后呢，你就会尽量去减少买一些什么非必需品，就是比如说像电视啊、电脑啊，能用就好，堪用就好，手机啊，堪用就好，所以就压缩到什么，挤压到什么消费性电子产品的一些就是供给跟需求。所以呢，我们跟大家讲面板双虎呢，我虽然说觉得现在是利空不跌，但是你要在短线之内要持续向上几率啊也是不高， V 型反转重回来不太可能。好，所以啊，我只是跟大家讲，如果你手上有这个类股族群呢，如果你没有其他的标的，你没有其他更好的方法，那抱着是比较好的选择啦。那你可以等它，我们之前也教过大家反弹到什么月线KD 指标回到80涨不上去的时候再出。那最近来讲，我认为面板双虎应该短线来讲超跌之后，后续应该会有一个反弹波让大家出了。那你说长期啊，中长期来看呢，它还是需要就是一个消化库存，消化库存之后它才能重返就是多头。我觉得这需要一段时间，也许是明年上半年，也许是明年下半年，最惨也许是到后年。那就看大家投资的一个就是需求，你是做比较偏中线还是长线，还是你比较想要做短线的操作。如果是这样的状况的话，我觉得啊，未来如果你可以去观察一下有什么股票是可以在短线上可以让你立刻反转反败为胜的股票，你再去做介入就好了。好，至于大盘的部分呢，我们刚刚跟大家讲过利空不跌啊，其实代表一件事情啊，代表什么，代表股市啊，该卖的都卖了，不该卖的也卖了。我们可以看到道琼股价指数的部分啊，你看一下啊，最近来讲有很多利空出来之后呢，股价都没有跌，而且是稳定的向上。前天应该是昨天啊，昨天的 F 应该是前天的，前天 FED 公布了升息三码之后呢，没有跌是上涨的。那昨天呢又公布了 GDP 是衰退了 0.9， 这对美股来讲也是一个利空，但是呢股价有没有在跌，没有，是持续的向上的。所以呢既然是这样子，你看一下它已经突破了这个区间，突破这个区间之后呢，短线上来讲美股有机会持续的向上创高，挑战前波的压力大概是在33000点的这个整数关卡。所以美股跟台股来讲是联动性比较高的，所以既然美股在短线上来讲还有机会持续向上涨，那台股呢就不会太过悲观。那台股的话你会发现啊，今天刚刚好站在哪里，15000点嘛，有没有看到今天刚好站在15000点，之前我帮大家画这个小黄的小小的区间是不是完全没有跌破，震荡之后呢就是准备要持续的向上。而且你会发现最近有很多利空都没有再跌了。那还有我们可以看到在筹码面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昨天我们晚上看到融券呢持续的增加，昨天融券增加了33000张左右，整体的融券的余额呢，从我们最近跟大家讲，你看最近这一波，在这一波哦，就从53万大概一路增加到现在59万，所以呢，现在大部分的散户啊，大部分的散户，大部分的投资朋友啊，对于股市啊是非常悲观的。那可是反过来看呢，如果看到外资的筹码，外资的期货未平仓的部位，你会发现外资是做多的哦。外资的期货未平仓已经到达了什么10000口以上的多单了，所以呢，你会发现现在呢是法人大户进，那散户是心态比较偏空，因为你会看到哦战争啊、通膨啊很多的问题，但是这么多的问题、这么多的利空也没有再跌了，所以呢，这样子就是利空不跌，利空不跌，后面只要有一点小小的利多，那股市呢就很容易向上涨。那如果你要从筹码面来看的话，我认为啊。多方第一波的多方的防守点是在哪里？是在15000点。也就是说呢，到15000点站上去之后呢，做空的投资朋友应该就会有点担心害怕。那他们的防守点，也就是说他们的停损点，应该大部分都会在前一波的压力线，在这边前一波的缺口在这边。也就是说呢，如果说呢，短线上来讲呢，台股能持续的向上突破这个缺口，那空方应该就会认输，空方认输的话就会激起一波什么
空方回补潮，回补就是买回来潮，买回来潮的话，这一波多头就还没有结束，这一波就还有机会持续的向上。那我们一直跟大家强调啊，其实啊，现在就是一个区间盘，你要在恐慌的时候进场，乐观的时候出场。既然现在你会发现啊，融券的余额持续向上啊，最近我们也看到散户的，就是所谓的那个证券存款余额啊，是持续的向下减了、啊。减了，这到了第近十五个月来的一个新低啊，所以散户是非常没有信心的。所以你说现在是在恐慌还是在乐观呢？我想应该是在中间呢，应该是比较偏不看好后续的行情啊。那行情会持续涨到大家不敢相信，你又开始转向乐观为止。所以我认为啊，这一波来讲啊，还没结束，应该还会持续的向上的几率是比较高的。因为短线上来讲，我就从技术指标帮大家分析说，哎 ，K D 指标如果来到80，在短线上如果能持续的向上，达到一个什么空方的弃守点的话，这一波轧空的行情就有机会出现。好，所以呢，我们跟大家讲，你在这一波的行情呢、啊，你要一定要掌握到未来有机会的股票。那所以呢，如果你真的不知道怎么做，我们每天给大家盘前、盘中、盘后，记得要留意一下。你看一下。今天的盘前呢，我就跟大家讲了，我预估今天台股啊会在哪里？15000点附近震荡。来，今天收盘收在哪里？15000007，15000007，15000点，对不对？没有错吧？完全命中吧？是不是15000点附近震荡？我也跟大家讲，你看近期的利空不断，升息三码，美国衰退，面板类股大亏，电子类股库存这么高，但是呢，台股还是维持在15000点，你说它不强吗？所以真的不知道怎么操作，建议你一定要至少要加入我们相关的媒体频道吧。打开你的手机相机，扫描这两个 QR code， 就可以分别加入我们的 LINE 跟 YouTube 的频道。那如果你想用关键字的方式搜寻，请你打小老鼠 GD1788， 小老鼠 GD1788， 记得前面一定要加小老鼠。另外，我们的 YouTube 的频道呢，记得、啊、加入之后要订阅、按赞并开启小铃铛哦。最近来讲，我知道有很多人啊，就是看到有些很奇怪的股票拼命涨，拼命涨，涨不停，可是又不太敢去追哦。所以呢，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就是说、啊、你要赚你该赚的，赚你能赚的，买你敢买的。因为很多股票，说真的，很多老师都跟你讲什么元宇宙啊，什么2498元宇宙。我前阵子跟大家讲说，哎，你看很多元宇宙都不太涨，我建议大家要小心，不要过度去追高啊。那其实元宇宙啊，我们就很少讲啊。为什么？因为它涨上去之后，我知道很多人对它就是很没有信心、啊、你要买又买不下去，那你又看到它一直涨，我就跟大家讲，很多时候股票都一直涨，一直涨，涨到你觉得啊、哦，应该会持续涨了，你一直看它一直涨，你一直看到一直涨，等到什么涨到你真的也受不了进场的时候，哎，对不起，最后一波了、哦、所以呢，你会发现最近来讲，不论是宏达电啊、建达、啊，建达是算是比较强势一点点的哦，建达的部分，你看一下。是不是昨天涨你去追，是不是也是贪不到什么的好处，对不对？好，再来呢，还有什么位数也是一样嘛，其实就是这几档，你看很久都没有涨了，很久都没有涨了，有没有？将近有一个月了吧，你在这边进场去追，结果呢一直套牢，一直套牢，都没有机会出场。所以我一直跟大家讲啊，很多时候你要做什么，做你敢做，因为很多人对元宇宙也没有信心啊，因为你就想要带那个头戴装置到底真的会不会成为未来的主流啊，这个很多人是对他是觉得没有信心的。那像这种金桥这种股票，很多人连他做什么都不知道，你叫他进场去追，有什么前景你根本也不知道，你叫他进场去追，我看很多人也下不了手啊。那再看到新药类股的话，我相信也很多人买不下去啊。新药类股我们之前跟大家讲，药华药的部分，你看到今天还是持续向上涨。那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讲哦，那个药华药啊，应该会涨到爆大量，所以呢，你现在如果手上有，我建议大家，如果你看到涨起来有爆量啊，要出。那如果你手上没有的话，我建议不要再追了，因为你会发现很多就是新药类股啊，比如宝瑞啊，对不对？什么泰福啊，都持续向下修正啊。所以你看一下新药类股族群啊，生技医疗类股族群啊，已经开始出现就是震荡了，筹码出现松动了，因为短线上的讲也涨太高了。尤其我之前有跟大家讲，通常啊，大盘在不好的时候啊，生技类股会比较飙。那大盘如果要涨回来的话，生技类股筹码就会开始有点松动，因为很多资金要回归正规军啊。
所以呢，新药类股、生技医疗类股呢，就要大家比较小心一点点。那很多，比如说像泰福啊、益德啊、宝瑞啊，对不对？很多筹码都开始松动了，我建议大家要小心留意。那我个人呢、啊、是比较喜欢什么布局在还没人发现的时候，然后根据我们的操作方式，我就跟大家讲了，我们选股呢就是什么基本面、产业面跟技术面样样帮你就是看清楚，面面都不能少，你才能找到真标股。好，所以呢，我们跟大家讲，你看一下，我们这一波呢，我们一直跟大家讲说缺电、缺电、缺电，你要去布局缺电的题材啊。对不对？缺电你应该有信心吧？你对于未来，不要说你未来，你觉得最近来讲是不是有很多就是停电的消息？那国际能源都有看到，你有看到很多消息说好像缺电，能源价格上涨，那台湾也会有这种状况。所以呢，未来啦，缺电的题材是值得大家持续的留意。你看一直停电嘛，对不对？那政府也资本支出增加了1500亿，我们之前跟大家讲过了，台电嘛，政府注资台电1500亿是史上最大手笔，所以呢，台电拿到这笔钱了之后要干嘛？要分吗？不会嘛，他就是要干嘛？他就是要去投资或者去买电，对不对？或者是汰换设备，所以相关类股族群我们一直帮大家介绍的，比如说像中兴电，你有没有看到重电？重电设备厂商本身又有太阳能、风力发电厂，对不对？持续的注意它的 EPS。你们看到它的股价就一路向上涨不停啊，那市电也是维持 相对的高档，也是持续的向上涨。那亚力的部分我不是说吗，回档回档是给你机会买进啊，对不对？华晨的部分呢也是一样维持高档啊，持续震荡。那我们这几天也一直跟大家讲，看一下我说了，当你发现整个类股族群都在涨的时候，你要去找什么基本面最好的。你看一下，我们昨天也帮大家说明，你看蓝色这一条是市电，黄色这一条是什么中兴电，他们两家表现最好。毛利的部分，蓝色这一条、黄色这一条是什么市电跟中兴电，是不是这两家表现最好？那营业利益率的部分呢，是哪两家表现最好？来，黄色的、蓝色的是哪两家？来，黄色的中兴电，蓝色的市电，来，是不是这两家表现最好？那这边有一个衰退的华晨，那当然尽量就是不要看，买要买基本面好的。那当然你还要看什么本益比跟殖利率的话，我也帮大家看了啦。本益比呢，来中兴电13倍，市电17倍，是不是也表现相对的好？那再来呢，中兴电的殖利率的高达 5.12， 市电的殖利率 2.9， 亚力殖利率 2.3， 对不对？你说其实都还算表现的不错啊。那我们就说我们持续有在布局的，其实这里头我只买一档，那一档是什么？因为有会员的权益，但是我也知道很多人都猜到了，很多人猜到了，你会发现这几天都持续了一直涨。这一条白色的线呢，是昨天的收盘价。你看7月27号，昨天就是7月26号，对不对？26号收盘价，你看一下哦，我们开盘之后就稍微在昨天的收盘价，前一个交易日的收盘价，附近震荡之后就持续的走高，是不是上涨？来，7月28号收盘价在这边哦，持续向上涨。7月29号，昨天收盘价在这边，是不是持续向上涨？你看是不是你买的这种股票，是不是就每天向上涨？虽然说没有每天涨停板，但是你有发现它是每天涨不停啊，每天涨不停啊，就一路向上涨啊，对不对？所以你买到这种股票就是非常的稳定，又没有带你去追高，你敢买，你敢买就敢买很多，而且你也知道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台湾缺电，它本身有太阳能，本身有风力发电，又重电设备会可以提供。台电很多电力设备相关的一些就是供应，对不对？所以呢，你说这种股票是不是你敢买，对不对？而且买又买不是买在高点，是震荡准备要起涨的时候才买。那另外呢，除了重电设备之外呢，缺电题材还有什么绿能啊？我们之前也跟大家讲过绿能嘛，因为台湾就是说2026年政府就要高达什么，要一个目标就是绿电要高达 20%，绿电要高达20%的话，说真的，绿电只有太阳能跟风力发电了。那台湾自己本身的技术，坦白说啊，在太阳能这一块是比较强的。风力发电其实技术很多都是在国外，尤其是在欧洲。所以呢，太阳能的话呢，是盘面上比较值得大家留意的绿电相关的股票，包含了元晶、安吉还有太极，之前都帮大家介绍过了。但是呢，我们在这么多档里头呢，我们布局的是哪一档？
我们布局的是联合再生。你看今天联合再生是不是最标最漂悍，是不是那么神奇，每一档都没有涨，每一档都没有涨，元金没涨，安吉没涨，太极没涨，不好意思，就涨我们的联合再生，一涨就涨几%，涨了半根涨停板。欸，在这种行情今天台股大涨了吗？没有啊。你看一下台股今天是不是震荡啊？今天台股有没有震荡啊？很震啊，很盘啊，有没有很盘？这么盘的行情，对不起哦，我们的联合再生照样是半根涨停板。那我们是不是讲真的？来，我们你看到有没有联合再生20.9，20.9是不是之前在低档的位置进场的？对不对？来，20.9是不是低档的位置？来，是不是之前这边附近低档20.9？我就说啊，你一定要买什么？买你敢买的，很多涨停板涨停板的股票你敢买吗？你不敢买也赚不到，只能哦听听哦，老师我看看就好了，我过过干瘾了。你来这个股票市场上的目的到底是为了什么？你回归一下初心好不好？应该是为了赚钱吧，对不对？你看一下我们在这边布局的话，你是不是敢买？你敢买才敢买的多，你买的多你才会赚的多。你看我们是不是讲真的，对不对？ 20.9难道我今天进场的吗？难道我今天进场的吗？所以我知道很多老师每天在跟你讲涨停板的股票，你真的不用看了，因为呢，其实你自己打开你的报价软体，你自己去看啊，有那个涨停板专区啊，你自己一档一档的看完就好了啦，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你要买股票就是要买的什么？买在起涨点啊！你又会说，老师你怎么突然跟我讲一个什么联合再生？其实我不是第一天讲，来看一下啊，6月24号我就叫大家要注意了。你看一下我那时候的跟大家讲缺电题材，我说太阳能类股，我比较一下毛利率、盈利率，还有 EPS。我那时候比较有包含安吉、元金跟这一档叫做旭日东升。不好意思哦，又一档啊，打开了又赚钱了。哦，一档又打开了又赚钱了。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是不是这张图？这个图是不是这张图？来，是不是在6月24号跟大家讲的？6月24号，完全一模一样这一张图。那这个旭日东升到底是哪一档？来，是不是联合再生？是不是联合再生？有没有？为什么我选联合再生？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啊，你看基本面啊，你不是只是看它最棒第一名，你是看它成长性，对不对？就好像考99分，你要进步到100分，你说这有多难啊？难度非常高。但是你看一下联合再生过去是赔钱的，它从赔钱要变成赚钱，这不就是一个所谓的转机股吗？也就是说，哎，就好像一个学校的学生啊，本来数学都考50分，考60分，他只要有点努力，用一点心，他就很容易达到80分吧，对不对？甚至是可以到达90分。你看这个叫做高成长性。通常呢，高成长性的股票呢，它会怎样？它会比较飙啊。所以我才会选择联合再生。所以你看这么多股票，你会发现，哎，像安吉跟元金表现得很棒啊，为什么联合再生今天表现得比较强？因为它的成长性比较大。你看一下这么多股票，元金抱了那么久没有涨，安吉抱了那么久没什么涨，对不对？太极，哎，然后震荡好像还下跌，但是这还蛮有机会的啦。好，来你看最强是什么？就是我们的联合再生涨了半根啊，是不是根据什么基本面、技术面、消息面，帮你面面俱到的投资方式，帮你一步一步、一步一步的看，从大盘会稳定的向上，对不对？我帮你找比较就是还没飙的，准备要起涨的，那再来搭配时事的议题，有没有缺电？有没有很热？很热是不是大家就要用冷气？用冷气就是要会耗电，对不对？耗电的话，电能相关的类股不是刚刚重电几乎都涨了，那这太阳能的当然也会涨啊。对不对？哦，技术面、基本面是不是也都看了？对不对？成长性，这就是强嘛，这就是这样挑出来。你看一下，而且我们是讲真的，不是跟你讲假的。很多老师啊，每天你看我那一档讲过了，到底有没有买？没有，没有，有意义吗？没意义啊！你看7月25号联合再生20.9，20.9，这有办法骗人吗？没办法骗人。而且我之前就跟大家提过了，旭日东升又是一档盖牌股，每天盖盖盖，想着很累啊，所以其实我也不是很喜欢盖牌，但是你看是不是这一档，来有没有？是不是这一档一模一样？那旭日东升就是什么联合再生，联合再生旭日东升，哦，这样看清楚了吧？
这个红色的这条毛利率就是联合再生啊。好，既然这样的话，其实啊，盘面上还有什么用同样的方法找出来的股票？那我们昨天有跟大家讲啊，德国化工的一个巨破，就是在俄罗斯限制欧洲的天然气的供应量之后啊，全球最大，应该说德国最大的一个德国的公司叫做巴斯夫啊，他为了控制天然气的用量，要减少化肥的生产。那他既然减少化肥的生产，有没有可能会转单到其他国家？那台湾相关的化肥类股是不是有机会受惠？而且这个类股族群啊，过去涨过一波之后，现在很少人在提，因为它跌得太深，跌得太久了。但基本面呢，坦白说是好的哦。你如果有兴趣去看一下，东碱基本面好哦，全宇生基本面很漂亮哦。所以呢，你会发现这个类股族群几乎都没有跌，没有什么，应该说现在还没有太多人去注意，因为你看现在所有上下左右每一台老师都是在跟你讲什么啊，生技啦，车用啊，对不对？每一台都这样跟你讲啊。你会发现现在就是区间震荡，你过度去追高没有太大意义啊。哦，就好像其实前一阵子啊，生技类股是不是也涨过一波了？现在是不是又在修正？对，比如说像泰福的部分，来涨一波。修正，你这边进场去追 Kalki， 是不是这样？没有错吧？哦，所以呢，你要去找那还没起涨、正要起涨的，或者是有一些，比如说像耿鼎啊，耿鼎我知道很强啊，很强啊，但你买得下去吗？来，耿鼎，你买得下去吗？你买不下去啊，老师好高哦，买不下去了。所以呢，相对于什么？相对于你看这个。是不是准备要起涨？跌很深的，你是不是比较敢买？跌很深的，是不是比较敢买？有没有题材？有没有题材也帮大家找了嘛？你有没有看到食品？食品有没有涨价？有嘛？对不对？那欧洲天然气有没有涨价？有啊。俄罗斯跟乌克兰的关系又好了吗？还没好，战争还没结束嘛。那所以俄罗斯会持续的用能源来控制，就是欧洲。那也就是说啊，它的天然气的供给量可能会越来越小，甚至是不供了，都有可能性。那既然这样子的话，就有转单的可能性。相关的肥料类股，比如说东碱啊、汇光啊、全宇生啊、台肥啊，大家都可以去注意一下。那当然我知道台肥大家很熟悉，台肥比较大只啊，比较难大涨啊。那还有新农的部分，你看哦，悄悄的一路涨不停，一路的向上涨，是不是完全如同我跟大家讲的，对不对？你要有一个未来性的题材啊，你要先布局啊。在别人还没发现到的时候先布局，你看这个类股族群真的很强势啊，我们是准备要进场布局啊。有没有看到东碱、汇光、全宇生其实都很强。那至于呢，最近还有一个比较强势的族群啊，它就是网通族群。那网通族群呢，大家都会想到什么？刚讲的比如说像重旗啊，重旗是不是很强？来，重旗是不是一路向上涨，涨不停？我知道很多人不敢去追，我就说要买你敢买的，你不要讲了啊、哦！你不敢买没有意义啊，没有意义啊。那又或者是神准啊，神准也涨了一波，我也知道很多人讲啊。我的节目啊，跟别人最大不同的地方啊，就是什么？我喜欢去找正要起涨的股票，下一波有机会上涨的一个题材，而不是现在最当红的。每一次我们讲完了之后呢，等到它变成最当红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全身而退。操作股票就是要这样，你要领先市场去布局。好，所以呢，神准跟重旗都向上涨之后呢，我们这时候你就可以去看一下有什么股票呢，还是网通族群有值得大家持续去留意的。我认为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光通讯族群。光通讯族群呢，其实这一波也表现得非常的强势，包含了什么联光通，对不对？你看走势非常强，还有光盛走势也非常的强，还有华星光，你看这一波也是非常的强。但我知道啊，你看这个类股族群也跟着网通族群一起向上涨起来了。我相信很多人啊还是不太敢去进场。我知道有一些老师在讲波若威，波若威，波若威这档股票呢，其实看起来呢现行是表现的还不错。但是呢，我更喜欢正要起涨的股票，比如说我光通讯，我就抓这一档。你看一下这一档，我认为真的非常的漂亮。好，你看一下大跌下修之后，这边有爆一个历史性的今天大量，今天大量爆完之后，你会发现它就不跌嘞。那不是代表一个事情吗？就代表说这一段下跌的过程当中，这边有人非常看好它，然后进场去大笔的进场买进。
这你看一下这个大量，你有觉得可能是一般人造成的吗？一定是有大户在里面，有大户在里面先卡位，他撑住了整个的行情，撑住了之后呢，你看股价就震荡不跌，慢慢的准备要向上创新高。那你再看基本面的部分的话，来，基本面部分刚刚不是有看到，不管你看光盛啊、波若威啊，对不对？哦，基本面都很好的样子，也其实也没有这一档好。你看一下我们这一档光通讯的毛利率。一直以来都比光盛跟波若威来的更好，你看一下光盛跟波若威都长成什么样子了？光盛一直向上涨嘛，来波若威是不是大跌之后已经向上涨，涨到半山腰了？那其实我们也有用华星光跟联光通去做比较，其实啊，因为太多线型合在一起啊，你会看得不清楚。但是呢，其实另外两档其实并没有光盛跟波若威来的好，所以我们直接用三档来去做比较，你会发现毛利率的部分，我们这档光通讯呢是比起光盛跟波若威更好。来，营业利益率也是一样啊，光通讯我们这一档股票呢也是比起光盛跟波若威来的好。你再看一下每股盈余的部分啊，虽然说哎，好像不是表现的最棒的，但是你会发现，我刚刚有跟大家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你看基本面不是看最好。是要看成长性，你看一下这一档光通讯的股票呢，红色这一条每股盈余是不是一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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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向上创高，一路向上涨不停，一路向上成长。所以呢，通常股票是这样的股票呢是比较标的，而且呢它还没有起涨，正准备要起涨，现在正好是低档布局的时候。你看一下其他两档的部分，光盛我们刚比较的一个就是类股，光盛有没有？光盛涨成这样，好，我们这一档呢正准备要起涨。那刚刚讲的波若威呢，波若威也是涨到半山腰，那我们这一档呢还在低档等着你。所以想要跟我一起布局这一档光通讯的股票的话，可以透过下面的电话或透过我们旁边的 LINE 来直接跟我们联系。今天节目到这边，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下周见。投资获利，放眼未来，想要跟我一起使用融合总经面、基本面、技术面面面俱到的投资方式，掌握股价关键买卖点，欢迎加入我的相关媒体频道。加入之后记得要按赞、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哦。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